为了满足我儿子的好奇心，今天呢从南充驱车300公里带他来到重庆来探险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旅行的巧克力。你是谁？我是朱雨轩。现在呢我们是位处于重庆的大渡口区。前两天在网上呢，我儿子是一直在看红太阳幼儿园，然后回去过后他就一直吵吵着要我带他到红太阳幼儿园来探险。为了满足我儿子的好奇心，所以我带他来了。走吧，一起去探秘一下究竟是什么样的幼儿园，让我儿子心心念念。妈妈，这个大楼怎么也废弃了呀？对啊，他这边应该是要拆迁了。那妈妈，那个废弃的红太阳幼儿园呢，应该也挨在这里不远了吧？妈妈也不知道位置，你去问一下小朋友。我来叫她姐姐还是妹妹？叫小姐姐吧。我不敢去问。你为啥不敢去问呀？因为为什么这里就她一个人？在这边呢，是找到了石棉厂，但我们还是不知道去的路。小朋友，你知道那个红太阳幼儿园在哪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啊？好奇心害死猫。你害怕吗？那现在也不算太害怕。妈妈，我记得手机上说的好像就是这下面有几个红色的房子围绕着的地方。哦，对，好像就从这里进去。现在呢我们是真的进来了，你要开始冒险了哦。啊，害不害怕？害怕。没什么好怕的，妈妈告诉你，这里面只是一个废弃的区域，知不知道？看看那里，看到没？嗯。走。不行不行，我不想去了。嘿，快回来！我们找了几个小时，终于找到了，你不敢去了？因为我不敢去了。快，妈妈陪着你，妈妈给你勇气，给你胆量，快点！现在呢，位置是已经找到了，但是杜宇轩逃跑了。他害怕了，他不敢去了。快回来，儿子。那妈妈带他们看一下好不好？妈妈拍给你看好不好？不敢想象你真的来了，但是你可以过来看呀。你来了你不去？其实这边呢就是废弃的一个居民楼，这些是因为拆迁，所以全部都搬走了。导致这边空荡了，空了过后呢，可能废弃太久，看着有点小小的阴森感觉，就是网上被很多人拍摄，以各种角度就取景，拍得非常恐怖、阴森，所以让小孩子对他兴趣特别大。来，我儿子心心念念的这个幼儿园就在这里。上面呢是有布娃娃，这在某一个作者中也看到过，把这个布娃娃拍得非常的恐怖，一些废弃的玩具。这边的路是真的还挺烂的啊，但是总体来说没有作者拍摄的那么夸张。我儿子稍微失败了啊，本来是他想把这里定义成冒险的，结果来了过后他怂了。其实真的不恐怖的，他想来的时候我也是想说带他来就锻炼一下他的胆量，然后跟他说一些认知里面的没有什么鬼怪呀、或者怎么样的，都是被作者给胡编瞎诌的，就是这种场景被作者拍摄，然后再给他制造一点音乐啊各方面的，看起来确实很恐怖，实际上整个真的没什么，不要说我胆子大啊，是真的真的没啥。这些快走啊，这个应该也是其他作者给涂上去的，绝对不会说是之前的。给大家一镜到底一下吧。喜羊羊和灰太狼这些游乐设施的，据说这里好像是已经荒废快20年了，所以看起来确实有点瘆得慌，但是没有想象中的那么恐怖。
啊，这会光线有点暗了，不怎么看得清了。那被很多作者断章取义，就是什么废弃的怎么怎么样啊，拍摄的巧克力，这是最真实的拍摄啊，就是一镜到底，拍看到啥就拍摄啥，不要误导了很多小朋友。就是像我儿子这种刷到了过后啊，总觉得有鬼怪呀，有什么什么的，其实它就是很简单的荒废了而已。这些是弄的什么？哭了墙，然后前面还有什么屎，就是都是被这些作者给写出来的，肯定不是他原来这上面的。好吧，就看一下就走了，因为我儿子他害怕，他在外面等我，不停的在抠我。喂，妈妈出来了，儿子。妈妈，我一等你感觉害怕。妈妈出来了，出来了，不要害怕，担子大一些。我开了3个小时，然后在这边找这个地方，找了大概有2个多小时，然后他不敢去，就这样子结束了。看吧，是不是没啥可怕的，对不对？嗯。哎呦，妈妈，那墙上哪个葫芦都是什么意思啊？那是别人画的，别人为了制造恐怖故意画的，知道吗？没有什么鬼神之怪，知不知道？那你还想不想去看一下嘛？妈妈带你去看。啊？啊？是不是？那我们大老远过来，不就是为了满足你看这个吗？要不要去？实在太恐怖了。唉，好吧，这种恐惧感呢，只有等他成年过后，啊，渐渐长大才能明白。我现在跟他说再多，也等于零。真的是吓死人了。好了，准备离开了。虽然说没有收获特别大，但是至少满足了他的小愿望。走嘞，儿子。嗯。那你现在是开心还是怎么样？开心，带上很多恐怖。不要恐怖，没什么好害怕的。你看妈妈一个人都敢去，对不对？而且你是男子汉，你以后还要保护妈妈呢。我比你小。可是你是男的，等我长大以后，我可能就敢去了。好的，儿子。嗯。以后不要相信这些，听到没有？也不要害怕，恐惧的是你自己，你自己战胜自己的内心，他就不恐惧了，知道吗？那我该怎么把灯给吃进去？那为什么要吃灯呢？就是也不是让我照亮我的肚子里头吗？好吧，你又赢了。